全台湾唯一的 LED 灯庇护工厂，九大庇护工厂聘有12位身心障碍员工，不过成立2年业绩惨淡，亏损了超过有1000万元，让董事长蔡延辉他感叹，原本设立这个庇护工厂是想要成为身障者的希望之光，不过现在都快发不出薪水了。蹦蹦点亮黑暗中的光明之灯，新北市新店九大庇护工厂是全台唯一一座 LED 灯的庇护工厂，雇用了12名身心障碍员工，一排排的桌子都是工作站，有人负责焊接，再交给下一位组装，接着固定打洞。虽然动作比较慢，但态度认真，看在董事长蔡延辉眼里，好心疼。这个环境能持续多久？这不是我来决定的，因为工厂毕竟是盈利嘛。你北市府也是给我一张盈利事业登记证，是不是？他是要做生意的，他才能养活他。因为庇护工厂成立2年来业绩惨淡，亏损超过1000万元，蔡延辉看到账目就烦恼。LED 灯的市场竞争激烈，价格越压越低。九大庇护工厂员工人手少，单价和产量都拼不过大工厂。上个月的业绩甚至跌到只有9万元，才10几个小朋友嘛。我们也没有要求说你给我很多的订单，没有。我只要够他们做，够是大家一起能够生活的下去。成立庇护工厂目的是成为身障者的希望之光，但现在却好像看不到希望。员工只盼望能让他们有工作机会，自力更生。联合报高婉瑜新北市报道。